就是屏幕左下角就是笔夹了一下，然后这里对吧？然后夹碎的。开机什么还能看到一点，但是都是就黑屏了。现在是好像完全亮不起来了。对，就亮一下就没了。对的，亮一下就没了。因为屏幕压碎的。对的。对，这就是人为损毁。就换个屏幕就行了，是吧？对。换总成的还是什么？换液晶吧，总成也可以换。总成价格？总成价格也差不多，但是总成是拆机原装总成，原装拆机总成，全新的你现在没有。哦，那就换屏幕。如果换屏幕能修很多。屏幕是原装的，屏幕都是原装的，总成也拆机原装，总成也是原装，都是原装。要多久？1个多小时。哎呦，你这贴纸贴的，做服装生意的吧？不是，到时候帮我们开个票就可以开的。对。我们吃饭去。你可以去吃饭，差不多，反正我这边是1个小时，你吃完饭回来拿就行，好吧？它要用一会儿，所以前面我特意跟你说一下，因为三星的屏幕全有这毛病，它不叫问题，它就是缺陷。你还管管什么？哎呦，两边不连在一起，那不完了。哎呀，下来不容易啊！什么在闪？怎么在跑？我看一下，这种是90%以上是可以修的。通根。你这个这款电脑经常用。不管是这款，13、15、16全有。我看这苹果好，今天能行吗？今天你只要能等到很晚，你也能等。那你就耐心等待，因为我这里前面还有机器在说。很晚大概多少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他要弄完了我才。我这有个键子有点坏，你帮我看一下。都会给你换掉。我说这个地方就是有几个打不出来还是什么？就能打出来，有时候能抠出来那种就。你那照片放下去，那不要钱。这种问题只有我们能修，别人一般直接让你换。切。OK， 今天还是很热。我那台是，就是这个。就你的，不要弄。你看这就占了5年啊，你的，弄死我了！我的天哪，你这个原厂它占了5年。这是
都是全新原装的这一款。打电话告诉你是他单叫我。不增加我可以多修好几条电路。早知道你们全部跟赛车一样的一堆一堆。可以买过来，我让你看看。要上面对不对？谢谢。那个自己调一下亮度。